台南传出古迹遭到破坏。石碑像是被划了重点，碑文上有直线、横线或被圈起来，而且不止一座遭人破坏。文化局人员赶来，越看越气。这个圈圈，然后上面，你看每一排你都可以看得到这些。62座石碑从清朝到近代都有陈列，其中八件经文化资产保存法审议登录为一般古物，没想到却遭人泼洒不明溶液，高达80%石碑表层被破坏，出现色差及结晶的现象。人为的这些不明溶液泼洒的痕迹，那这个痕迹是什么样的材质？这个还有待于我们跟相关单位来进行一个鉴定。26号晚间传出台南大南门碑林石碑被人破坏，台南市文化局已经通报警方，警方调阅监视器，巡线追人。违反文化资产保存法103条罚则，将处6个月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，得并科新台币50万元以上2000万元以下罚金。针对本事件，保存局将会依法就办。台南古迹遭破坏这样的行为已经触法，最高可罚2000万，也可能被处有期徒刑。目前遭破坏的石碑，文化局已经联系相关单位采样鉴定，先分析溶剂为何，再依结果研议清洁修复方案。记者杨文华、许崇文台南报道。